大家好，这里是 Gamer Secret， 我是 Kuro， 欢迎来到我们的频道。想必各位玩家都知道，不久前一款游戏引起了广大玩家们的怒火，没有玩过应该也会有听过，没错，那就是最后生还者2。在这里我会分享最后生还者2的种种历程和我个人的一些看法。最后生还者2重宣发时就获得了众多媒体的大肆宣传和高度的评价，可是到了玩家的手里却出现了大量的负评和抱怨声，甚至让玩家们给出了惨淡的 3.4 分。那这游戏到底烂吗？烂，真心觉得烂。这里就需要先介绍最后生还者2的制作公司 YPico 工作室。Or casting new characters. YPico 工作室的游戏一直都是以故事为核心卖点，最后生还者一结局给人的感动又无奈，毕竟它显示经历了一波三折后最后迎来的美满结局，都给了玩家许多值得感慨又美好的回忆，这些都让 YPico 获得了良好的口碑。 Everything that you've said about the Fireflies is true. I swear.可是到了最后生还者2，因为负责编剧的 New Dreadman 对故事的构成不严谨，造成了角色逻辑不通和故事的叙述混乱，核心看点没了，也就只留给玩家当场删除游戏的怒火和如何打杰尔夫球的痛苦经历。在最后生还者2发售前， New Dreadman 就警告了玩家说，游戏有同性恋和不同肤色的种族歧视问题，不喜欢的玩家大可不必买单，这又引起了已经体验了游戏玩家们的怒火。大哥，我们不满意的是你的剧情啊，并不是因为你触及了敏感话题而生气啊。其实做最后生还者2时，有员工因为不满待遇而泄露了大部分故事内容，当时就已经有不少声音在说最后生还者2的故事非常烂，不建议游玩。可是这些不足以动摇信任YPico的我们，毕竟之前拿出了值得我们信赖的实力，这次也绝对不会让我们失望，这些都让玩家们选择忽视掉那些谴责YPico的声音。可是结果可想而知，发售后换来的是被背叛的心情。很讽刺的是，就算如此，最后生还者2还是成为了 PS4 有史以来销售最快的游戏，在短短从发售的三天后就卖了400万份，这到底是为什么？我个人认为是因为YPico通过之前的优秀作品得到了大部分玩家们的信任，就算网上再说怎么屎，也依然要自己吃看看。我也是其中之一，自己没有玩到那一刻就是不相信。这个事情也导致了大部分的玩家们选择不会再购买YPico的游戏。相反， Neil Druckmann 来编写的故事，由YPico成员来制作的广大世界可以说得上相当精美，与故事形成了强大的反差，可以说得上是优点无限扩大了缺点。精美的游戏画面，大幅进化的游戏性，让玩家们沉浸式的音乐气氛无可挑剔，做得这么好，玩家自然而然会非常投入进故事里的情节。可是越是投入，就是会因为故事的不合理性而感到愤怒，就因为让我们如此投入，我们才会如此不满。现在有在讨论最后生还者2的地方，都可以看到对最后生还者2的骂声。可是 New Dreamman 就像事大不嫌多一样，在父亲节当天放出了乔尔和艾莉一起弹吉他的图片，这让玩过最后生还者2的玩家在心理上火上加油一般。新来在看到 New Dreamman 的轻浮的态度后也荡然无存，玩 Pico 的口碑也在他的带领下越走越低。 New Dreamman 的这些行为很有可能是因为在最后生还者1里大获玩家们的好评，从而自信爆棚，转变成为了骄傲，认为自己的剧本玩家们肯定都会喜欢。可是俗话说得好，骄兵必败。在这次的故事和对故事的编排，我会说说几个争议性较高的事情和让玩家们当场删游戏的名场面。最后生还者2采用了双主角模式来进行游戏，故事的开始是发生在一代的4年后，乔尔带着艾莉离开了火营，前往了幸存者基地。乔尔在营地里成功和他的弟弟汤米会合，在一次乔尔和汤米的巡逻中，发现了正在被大量僵尸袭击的一位女性，那位女性就是第二女主艾比。当时乔尔二话不说立刻救援了艾比，可是因为僵尸的数量实在太多，乔尔他们不得不接受艾比的提议，骑上网前往艾比一伙人的基地。脱离险境过后，乔尔和汤米对着艾比的伙伴们做了一个简单的自我介绍，随之随后而来的却是艾比的感谢之情，直接射伤了乔尔的大腿，打晕了汤米，并且用高尔夫球棒狠狠地敲打乔尔。此时担心乔尔行踪的艾莉赶到了现场，很可惜的是并没起什么作用，很快的也被艾比的同伴
弹压制住了，活生生的看着乔尔被打死。这里就是乔尔浮球事件。这事情还发生在游戏里的前期，玩家就这样突然的看着上一代的主角被二代的主角用高尔夫球棒给敲死，让玩家们留下了满是疑惑和不解的心情。也是因为这件事情，让许多玩家们玩到这里就决定放弃了这款游戏，并且认定为始作。在没有任何铺垫和叙述的情况下，毫无意义的消费了一代主角乔尔，尝试让我们去接受二代主角艾比，这做法过于愚蠢。在之后艾比主场的剧情里，会有解释到为什么他们会如此痛恨乔尔。原来艾比他们原本是火影的成员，当时乔尔知道了制作疫苗需要牺牲艾莉，他当下就选择了救走艾莉，并因此杀害了众多火影的成员和艾比的父亲。就这样他带着艾莉逃走了，这导致残存的火影成员对乔尔的选择和杀害感到了非常痛恨，决定杀了这个恶魔。但是这些都是到后面才知道的真相，这也是为什么最后生还者2有很大的程度上问题是出于对剧情的安排，而不是剧情本身。先做了再解释和先解释为什么要这么做，让玩家们明白了原因再做，这差别是非常大的。更何况乔尔在玩家们的心中的分量非常高，许多玩家听到了这迟来的解释依然无法释怀，也还是对艾比这个角色丝毫没有好感。第二个明显的缺点就是以双主角的方式来呈现这个故事。我一开始还天真的认为这是一个很不错的想法，可是控制的角色一个是艾莉，一个是敌对的艾比，谁会想要控制一开始就杀了乔尔的敌人呢？这也是编排剧情上的一个问题点。在玩家最讨厌艾比的时候，偏要把主场让给艾比，这让玩家看艾比的剧情都看起来像在帮艾比找借口一样。如果游戏一开始带入的就是艾比的剧情，观感上可能就会好非常多。当然这些也只是后话了，在控制艾比时还需要去追杀艾莉，这让玩家们的心情就感到非常矛盾了。玩到这里的时候甚至还会害怕会不会因为赢了这场战斗把艾莉给杀害了，这样做反而会降低玩家们的通关欲望和游玩的动力。制作人或许是想要我们产生不忍心杀害可是没有办法的无奈感，这样的手法可以说得上恶心了非常多玩家，让人难以接受。我宁愿控制艾莉被杀死，也不想控制艾比去杀害艾莉。双主角的模式并不是不好，如果这是一款全新的游戏，玩家们还没对角色产生任何感情，这个做法或许会蛮有趣的。可是它是最后生还者2，是有前作作为基础的，玩家们当然会选择站在乔尔和艾莉的立场，而不是帮助突然出现的艾比复仇乔尔和杀害艾莉。最后就是批评声很高的大结局，结局过于不合理，因为艾莉突然放下的仇恨而迎来的结局，不管是艾莉还是艾比，他们互相都杀死了对方很多的伙伴，双方应该都是很痛恨对方才对。不管是艾比要杀害艾莉的时候因有人叫住了他，就这样选择放下的仇恨，还是在结局里艾莉要成功为乔尔复仇的时候，脑袋里一闪而过的乔尔的画面让他放下了复仇，这些转变都显得太过于强硬，甚至让人觉得莫名其妙的地步。你们这么容易原谅对方，能不能不要在当初杀害配角的时候这么心狠手辣啊？见个面就能原谅的事情好好坐下来谈不好吗？最后生还者是一款很可惜的作品，如果剧情的编剧能再严谨点，至少不会被批评到如此一文不值。也可怜了跟着 Neil Druckmann 的顽皮狗成员们，他们的努力都被 Neil Druckmann 给白费了。感谢各位玩家们的收看，喜欢游戏的各位不妨 Like and Share 我们的面子书和 YouTube 得知更多有趣的游戏资讯和视频。好了，我是 Kuro， 我们下期再见。